Bonjour, bonjour à tous, je suis Liliane. 2018 est arrivé, je vous souhaite bonne année, bonne santé et plein de bonheur. 大家好，我是 Liliane。2018年已经到来了，应该说是已经来了10几天了。那在这里呢，Liliane给大家拜个晚年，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然后心想事成。今天呢，Liliane主要是跟大家来讲一讲我2018年的一个目标。那也希望呢，2018年大家所有的目标都能够一一实现。不仅给大家讲解我2018年的一个目标，那同时也教大家相关的实用的法语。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赶紧开始吧。那首先呢，我第一个目标呢就是找到一个全职的工作，因为我现在是兼职嘛。Je voudrais trouver un travail à temps plein. Je voudrais trouver un travail à temps plein.Je voudrais 就是我想要 trouver 找到 un travail 一个工作，工作呢是阳性的名词，所以是 un travail à temps plein à temps plein。temps plein 是全职，那兼职怎么说呢？就是就是不是全职的工作，兼职 à temps partiel。temps 是时间的意思 ，partiel 就是一半的 à temps partiel。兼职的工作，全职是 un travail à temps plein。好，这句话是非常的简单，就是找到一个全职的工作。Je voudrais trouver un travail à temps plein. Je voudrais trouver un travail à temps plein. 好，这是我的第一个目标。第二个目标呢，就是要存钱，因为我自己呢不是有之前吧，以前不是有那种存钱的习惯，那我希望2018年每一个月呢都能够存一点点的钱，不用太多，但是希望自己能够养成一个好的习惯。那存钱怎么说法语呢？ Je voudrais économiser un peu chaque mois. Je voudrais économiser de l'argent chaque mois. 就是我想要每个月都存一点钱。économiser 这是一个动词啊，我想要就是 je voudrais économiser 就是存钱省钱的意思 de l'argent 钱 de l'argent。 好，这是我的第二个目标。第三个目标呢，因为我之前9月份吧，大概10月份我就开始上传了几个视频，就是教大家法语，但是我最近这几个月呢就没有再录了。那我希望2018年呢，我能够每个星期至少上传一个视频啊，这是我的目标。Je voudrais faire au moins une vidéo et mettre en ligne。就是我的目标是希望最少每个星期吧，说刚刚没有加到 chaque semaine， chaque 是刚刚我们有学到，就是每一个 semaine 是星期，就是我想要每个星期至少录一个视频，然后就是把它上传。je voudrais 就是我们刚刚一直都有在用这个，我想要 faire une vidéo， faire 是做 faire une vidéo 就做一个视频 au moins 就是至少一个 mettre en ligne 就是上传的意思 mettre en ligne chaque semaine. Je voudrais faire au moins une vidéo et mettre en ligne chaque semaine. 好，这是我的第三个目标。第四个目标呢，我觉得生活吧，就是除了工作休息呀什么，我觉得有点单调。那我希望我2018年这一整年呢，能够经常出去旅游。那我现在是在法国嘛，我希望我每年就是2018年至少去法国5个城市游玩。那5个城市里面可以去我以前已经去过的城市，或者是我还没有去过的城市都可以，但是至少要出去5次。Je voudrais visiter au moins 5 villes en France. 那我想要就是参观
5个城市，在法国至少5个城市。Pendant 2018, je voudrais visiter au moins 5 villes en France pendant 2018。就是2018年，在这一整年当中，我希望我能够去参观至少5个城市以上吧。在法国啊。那 visiter 这个动词表示参观游玩的意思。visiter au moins 刚刚我们讲过了，就是至少 au moins 5 villes，5 是数字5 ville 呢是城市。pendant 2018就是在2018年这一整年期间。这个呢，我觉得应该可以实现。我现在是就是兼职工作嘛，那每2个月呢就抽2-3天的时间去其他的城市走一走，我觉得是挺不错的，能够给生活带来一些调剂吧，就是不会这么的单调。好，第5个目标呢 ，Je voudrais visiter au moins un pays européen sauf la France， 就是我希望呢，我能够在2018年能够去除法国之外的至少一个欧洲的国家进行游玩。visiter 是我们刚刚已经学过了，visiter au moins un pays 是国家的意思，这是一个阳性的名词，所以用 un pays。européen 是表示的是欧洲的。好 sauf 就是除了什么什么之外 sauf la France 除了法国以外。Je voudrais visiter au moins un pays européen sauf la France. Je voudrais visiter au moins un pays européen sauf la France. 好，这是我的第5个目标啊！其实我的目标都写在本子上，然后方便我每次就是看一下。好，接下来第6个目标呢，是因为我觉得我是除了工作之外呢是比较宅的一个人，希望我自己2018年呢，就是平时有空多出去走一走，然后呢认识不同的人，交一些新朋友。Je voudrais sortir plus souvent et connaître des nouvelles personnes. Je voudrais sortir plus souvent et faire la connaissance avec d'autres personnes， 也可以这么说，就是我希望2018年就是能够经常出去就是 sortir plus souvent 就是更经常的 et connaître des nouvelles personnes。 connaître 是一个动词，表示认识。des nouvelles personnes 表示人， nouvelle 就是新的意思。那我可以另外一种说法，我刚刚也换了另外一种说法，就是faire la connaissance avec d'autres personnes。 faire la connaissance 就是认识，这也是我刚刚用 connaître 第一次用的是 connaître 是动词， connaissance 呢是它的名词。 faire la connaissance avec d'autres personnes 和其他的人就是认识。好，这是我的第6个目标。那第7个目标呢，就是je voudrais apprendre le français et l'anglais。Je voudrais apprendre le français et l'anglais。 那其实应该这么说呢，不叫 apprendre 是学习，我应该想说是 approfondir， 就是我想更深入的，或者是加深巩固我的法语，还有我的英语。Je voudrais approfondir le français et l'anglais。 因为我现在发现，就是我虽然学习2009年就学了法语，后来法国留学，一直到现在学习法语应该有超7年多了，但是我本身不是法语专业。那当你在进入专业或者是工作之后呢，你的法语就是开始是有很大的进步，但是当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你每天用的东西是一样的，就我发现我的法语就是刚开始是这样，然后现在就是一直是平的。但是其实呢，语言是你不可能就是不是你的母语，你肯定是有很多东西还是没有认识的。那我希望呢，2018年我能够花一些时间，不管是看报纸啊、看报纸，或者是看电视，或者是跟别人交流，能够学习就是更深入的
学习法语，然后把我的法语就慢慢的再提高，更进一步提高吧。这是我的第7个目标，就是 approfondir le français et l'anglais。因为我觉得我的英语自从学了法语之后吧，我的英语也不是很好，就是总会跟法语混在一起。那希望我能够把我的英语捡回来，然后呢提高，就是希望有一天我的英语也能够说得像法语一样流利，然后就有机会能够去说英语的国家游玩，然后自己就可以就是应付就是这一切吧，不管是交通啊、酒店啊什么的。approfondir 就是加深的意思 ，le français 法语 ，l'anglais 英语 ，je voudrais approfondir le français et l'anglais。好了，以上就是我2018年就是给自己定的目标。那希望呢，就是在2018年这一整年当中，我能够就是时刻的监督自己，然后呢监督自己。能够坚持下去吧，最重要的就是坚持2个字。然后呢，在这里最后祝大家所有的2018年的目标和愿望都能够一一实现。Bonne année à tous！ 最后祝大家新年快乐啦！我们下一次再见，Salut！